有点看不清啊。你用望远镜啊。我在大船头。军在大船尾，全球最大的养殖公船国信一号的全长是249.9米，所以说我距离摄像机现在是两个标准的足球场。养殖公船是干啥的？养鱼的。鱼在哪儿？我脚底下甲板下面全都是。来，往这儿看，好多鱼啊。船上养鱼到底有啥好处？大家看到中间的这个漩涡了吗？国信一号啊，现在距离岸边有100多公里，所以说附近的海水湛蓝。船上的大型进排水设备呢，又源源不断地将新鲜的海水来进行循环。在这样环境下居住的大黄鱼，它们吃得好，住得好，所以说养殖密度很高，而且成活率95%，也远高于普通网箱养殖的水平。呀啊，很凉！这不是冰沙，这是海水冰浆。为什么这么凉呢？因为海水的凝固点更低，它的温度是-1.8度。另外，它比普通的冰沙要细腻得多，每个颗粒的大小直径在50到100纳米左右，它有更强的包裹性和保温性能。大黄鱼会被装到海水冰浆里头，变成黄鱼绵绵冰，送往陆地。这个光线是不是稍微有点诡异？这就是捕捞大黄鱼最常见的场景。因为如果要是开普通光的话，大黄鱼身上的那个黄色呀是会掉色的。刚才呢，这个养殖大黄鱼的舱呢，通过工人们一起把它合网围起来之后，养殖大黄鱼会通过这个管子被吸入到休眠池冻晕过去，然后身上灌满冰浆，端上你我的餐桌，准备掀掉你的美梦。